大家好，我是 Apple。今天的这影片呢，是我的精品包包第二集。然后上一集有跟大家讲嘛，因为都是中古的二手包这样子。如果你还没有看过这支影片的人呢，就可以点上方的连结，可以先去看我的中古包包的介绍。那今天这集呢，我想说就介绍三个，好不好？三个就是比较新，今年买的新包包这样子，好不好？那第一个包呢，就是今年非常火红的香奈儿22。然后22的这一款包呢，我买的是黑色小号的。我跟你讲，我通常买精品会犹豫非常久，可是你知道22也是几乎零犹豫，就是真的没有犹豫。我那时候单纯看到几张照片，秀场的影片啊、广告啊，然后还有一些照片，我就觉得不行，我要买，就这样子。就是我真的单纯就是脑波非常之弱这样。然后我先讲一下我为什么对他一见钟情呢，就是因为香奈儿我一直很想要买一个休闲一点的包包，可是之前不管是他们的什么流浪包啦，然后甚至是之前有些再大一点的包包，我都觉得就是没有那么休闲啊，就真的没有那么那种休闲感，是真的没有出来这样子，就是我觉得都不够休闲这样。然后我觉得可能很多原因，比如说他们包包本身没有那么软，看起来比较硬挺一点，然后即便只是比较大，但是我觉得背起来还是没有那种很软烂的那种休闲感这样。然后直到我遇到22，我就想说天选之包，这天选之包就是它完全符合我所有的需求，就是容量大，然后又软软的，然后它的可塑性看起来蛮强的，然后再来就是它的背带非常漂亮，我好喜欢这个像硬币这个香奈儿的 logo 在这里，好好看。那我觉得大家应该已经看过很多开箱了吧，它其实就是这个油蜡的牛皮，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它的皮革上面就是会有那种光泽感，那我自己是觉得就比较防刮，就是其实比较不用担心你可能出门啊会撞到啊或者是什么之类，就是我觉得但还是要小心了，还是要小心一点。然后再来就是我很喜欢就是它这种就是有点柔柔软软的皮革，所以你如果想要背出一个很好看的形状呢，就是里面多装一点东西，它就是会很像束口袋的感觉。我现在是没装什么东西啊，就装一点点化妆包，化妆包里有装东西而已，就是可以有一个，我觉得可以就是打造出一个喜欢的形状。所以我里面通常可以再放一些比较圆圆扁扁的东西，相机啊、雨伞什么的，它就会有一个就是很好看的这种束口提袋的感觉。给大家看里面呢，哦，它这边有一个座椅，它这边有做一个扣子嘛，然后它的侧边也有扣子。所以如果你东西比较多，你可以把整个扣子都打开，这样比较好拿东西这样。然后它里面容量就是神大欸，巨大。它有附一个化妆包，里面 有附一个化妆包，这个化妆包就基本上你要带的所有东西都放得进去。像我里面就是放一些粉饼啊、唇膏啊，然后悠游卡，然后 AirPods， 然后啊梳子之类的，就是粉饼这样，就是基本东西都放得进去这样。然后再来它里面的这个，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哦，它里面的材质是有一点像那种，很像羽绒外套吗？很像那种，有些羽绒外套内里它就是做这种布，然后这种布就是非常的防刮，就你不用担心什么尖锐的物品丢进去以后里面会破掉还是被刮伤什么，完全不会，它就是一个还会感觉还会把你的东西保护得很好，还有一种那种柔软的作用这样。然后当然它有一个拉链夹层，不过我从来没有用过。未来出国可能会用，买一些贵重物品什么之类，就是可以放在最后面有一个拉链的夹层，这里打开，然后对，空间也是非常的大，容量空间非常的大。再来，我其实在 IG 也曝光过好多次我实际背起来的样子，其实我觉得它的大小跟，我觉得小号吧，小号对来讲大小跟它的背起来的高度、长度什么之类，我都觉得非常的 perfect。然后你也可以做作一点，就是单肩背这样子。我看到蛮多人就说你有两种背法，我想说这颗包还可以有两种背法，就殊不知就是你可以双肩背，或者是你可以单肩背的。好，但是我后来可以理解。就是如果单肩背，它就是一种随性的感觉，就是要背不背，就跟现在外套很流行要穿不穿，衬衫要穿不穿那种感觉一样，它就是有点那种要背不背好那种随性的感觉。我觉得耐重度来讲哦，我自己还是不建议背太重的东西，因为我前两天下台中，然后我里面就是放了两台相机，就是我自己拍 vlog 的相机，然后跟我新买的莱卡相机，然后再放上一些就是一些日常生活用品，就是比如说化妆包啊，然后手机啊、雨伞啊、钱包、悠卡、blah blah blah 什么的，就是该放进去的啊，还有眼镜，反正该放进去的我通通都放进去。我觉得就有点微重，可是我觉得它好处是它不会重到整个大变形，就是它不会就是很垂，它不会因为很重然后就垂到一个就是它已经变成另外一个包包了，它不会这样子。可是呢，我还是觉得就是以那个耐重度。我自己是觉得香奈儿的这个肩背带还是耐重度有一定的限制，所以即便很多人都说什么小号可以装笔垫，
我真的是不可能把我的笔电装进去，因为笔电装进去就会变得非常重。因为像我是十三寸的 MacBook Pro， 像十三寸的 MacBook Pro 是可以放进去，可是你看它真的就变得好重。然后我觉得这个重量就是以肩背来讲，我一定就会觉得有点不舒服这样子。所以我的建议就是里面可以放很多东西，但尽量就是放一些轻一点的东西吧。它不要就是有那种像相机啊、笔电这种就是重量本身单个物件重量就偏重的东西这样。然后这个22呢，目前买到手到现在我还没有收进防尘袋跟盒子里过，你们就知道我有多常背它。我现在就是基本上要去上班，就要去工作室或者是要出去哪里，我觉得今天要带蛮多东西的，我就会背这个包，所以它到现在都还没有被我收进那个防尘袋或盒子里面，你就知道它就是一直走空在外面，因为我可能今天没背，但是我明天可能又要背了，这样就是它的使用率真的太高了。我这次买了这颗二二之后，就其他包都没在背，几乎天天都在背它，这样就是非常的好背的。好，再来下一颗包包呢，就是 IG 之前也有曝光过了，就是这颗 Louis V 的这个勾雅，我买的是小号，然后就是我最爱的这种焦糖色这样子，然后这种硬壳包呢，其实就是各个品牌都在出嘛，但是我自己因为非常喜欢 Louis V 这个牌子，这颗包我就犹豫了一下，我真的有犹豫，它就比较不是一见钟情命定款，它没有一出的时候，一上市的时候我就买它，这样我真的犹豫了蛮久的。那最后还是入手的呢，主要就是因为微风就是满万送钱哦，我真的是被微风满万送钱就是害死这样子，因为我工作室在微风广场旁边，讲过很多次，所以就有时候时不时就是会经过一下，或是买杯咖啡的时候就会走微风广场里面这样子，然后经过那个专柜，他那天刚刚好，他就是在橱窗上面这样挂着，就这样挂着，然后我就这样走过去，想说 ，Oh my god， 我最喜欢的尺寸跟颜色居然在这里，这样，然后就只好进去试杯一下，想说试杯又不用钱，对不对？我就进去试杯。好啊，好死不死，试杯完以后 ，sales 跟你说满万送钱，要不要买？要不要买？满万送钱，要不要买？哦，我真的发疯。好，反正就是经过橱窗之后试杯以后，觉得完美，完美到不行，然后就满万送钱 ，bingo， 那我就买下来了。那最喜欢的地方当然就是它的 logo， 就是它的就是做一个大大的金属的 logo 在它的正前方，就是在这个扣环的地方这样子。因为如果你是跟我一样，就是有在爱他们家 logo 的人，你看到这个包就会很心动，因为这个 logo 就是这个金属会反光，就是真的让你觉得非常的有质感。你看到我就觉得哇，太漂亮了嘛，这样。然后我背的时候就是也是还就是烧到太辣什么之类，然后也觉得都好好看哦，这样。然后我再来还有很喜欢它就是肩带的部分，它的肩带呢是做成这样子，就是你可以拉长，就是变成比较长一点，可以斜背这样子。然后你如果想要单肩背的话呢，你就是可以把它拉短，就变成腋下包。然后这边都还可以就是调整它的高度这样子。我自己比较长也是斜背，但是这个包呢，就是你这样子有没有拉起来之后呢，肩背好 OK。拉起来以后，它就会变成这样子的一个袋子，然后就可以直接在腋下，就是可以在腋下的地方做肩背，我觉得也非常的好看，对，算是一个这样子的感觉。然后缺点的话，就是我觉得这个皮本身真的太难照顾了，就是我也没有买很久，我大概是今年过年前买的嘛，算是送给自己的这个过年的礼物这样子。然后到现在大概也才几个月，四五个月，就是已经有明显的一些小小的刮痕，非常小啦，就是看不太出来，但是已经有一点那种就是然后使用痕迹啊、刮痕什么之类的，所以它的皮革表面我自己是觉得蛮难照顾的，就是我真的也没有干嘛，而且我背的次数也没有很多，但它已经就是有一点点微微的这种刮痕这样。然后再来呢，给大家看一下里面，里面非常美啊。里面哦，我先讲一下，还有一个这个包最棒的地方就是它磁铁超吸，给你们听的声音，你看，你们听，哐一声响，我超爱这种啊！你知道磁铁为什么要吸吗？因为你里面就可以装非常多东西，它有点爆爆的，你觉得完了扣不起来？没有，它这个磁铁就是会靠最后一股吸力把你的包包就是嘣吸起来。所以你装的稍微爆一点点是没有关系的，这个就是这个磁铁的精髓所在。我听到这个磁铁会咔一声的时候，想说太棒了，要买的加分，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里面，很好看，它里面是有那种湖水绿的颜色，然后它的 logo Louis V 的 logo 在右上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有他们的 logo 这样。对，然后再来就是它做了很多的夹层，比如说它的前面这边有一个夹层，然后后面其实有两个夹层，这边还有一个扣子。就是你们看，它这边有个扣子，打开有个超爆小夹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夹层。其实我没有用到那么多夹层，我大概顶多用到前面这一个就没了。然后它的后面还有一个夹层，它就是一个夹层夹层夹层包这样子。来，它这边后面还有一个夹层，这样子，这里，
最后面的地方。所以其实出国我觉得也是蛮适合背的一个包包，因为很多东西你就是直接藏在夹层里面，就不用带钱包出门了，所以其实也还蛮方便的这样子。对，然后再来也是很轻，非常的轻，一点都不重，所以我东西装满了，我也没有觉得就是啊背的好像好吃力哦什么的感觉，这样完全没有啊啊！你们看，你看，他们还有在袋子的地方也有这个 Louis 的印字这样子，你看这小细节，小细节，他们家的东西就是小细节都做得很好，好好看。这边怎么好？最后一颗包，最后一颗包非常之新，上礼拜才新买的，到现在完全还没有背出去过，直接就是现场开箱，里面连那个纸都还有。然后这颗 YSL 单肩包呢，我自己个人本身觉得就是被那个 Blackpink 的那个 Rosé 背红的吧，就是。你知道它本来真的蛮不起眼的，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腋下包这样子。就是我一开始并没有爱它，就并没有爱它。但是后来随着就是越来越多人背，然后你就发现它的搭配度非常的高。然后再来还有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就是它现在大涨价。就是我得知它5月1号就是要涨到70000，就是我第一次看到它已经想有点想买的时候，它才大概5万出头。然后我就想说，好，再想想。然后哎，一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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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在第二次看到他，然后问 sales 说多少钱的时候，已经60000了，然后还是没买哦，还是没买。直到最近他就是释出说他5月1号涨到70000的这个消息之后，我就立马奔去那个柜上，然后我那时候心里就想说，好，我就赌一把，如果他已经涨到70000，我就不买了。结果殊不知还没涨，66000，还是只涨到66000。然后我就想说66000你有买吗？结果柜姐就使出杀手锏，现在满万送千的活动哦。我真的是会被满万送千，真的害死！你们知道，我一听到满万送千就哦买的，所以最后就是满万送千嘛，所以66000，所以我最后也是大概用60000出头，然后再加上我微风里面就是很多点数，我就跟你说，就是你固定在一家百货买东西里面就有一点点数，所以最后又折了几千，又折了一些。就折了快1000多块，还反正 anyway 最后就是大概就是60000左右买到这一颗这样子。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这边正面的地方就是他们的 logo 嘛，然后很特别是它是做这种勾勾，用这个 L 把这个皮革勾住这样子，所以你就把它拨出来就可以了，算是蛮可爱的一个设计。只是缺点就是会很难勾回去，因为你要对准你的 L， 要对准这个皮革，有没有？像我现在对不准了，你要对准这个皮革的洞，你这个 L 呢对准这个皮革的洞，然后才能这样插进去这样子。对，它的设计是这样子，内里是还蛮容量，还没拿出来，容量还蛮大的吧，容量算是蛮大的。然后里面有一个拉链的小夹层，就这样子，也是放一些贵重物品啊，信用卡、悠游卡什么之类的。但是它的夹层容量我觉得算蛮大的，可以放的东西比较多一点这样子。它这个里面的内里是做麂皮的材质，算是比较特别一点，跟其他包款就比较不一样。里面做麂皮材质，那我自己也是觉得也是有防刮的效果，就是东西放进去比较不容易。如果里面是皮革，可能也会觉得说很容易刮伤什么之类的。但是我觉得是麂皮，就好像比较不用担心，就是东西放进去好像也不用放心会刮坏包包什么之类的。对，然后也是非常轻的一个包，我只能说这三个包都好轻，都比我想象的轻非常多。尤其这个包呢，你如果没有放任何东西，它放在肩膀上还会不小心就是你知道有点被翘起来的感觉，它轻到就是你会觉得没有重量然后你背的时候会觉得这个肩带这个背带在被你就是翘起被你弄起来这样子，所以这个东西这个包包就是非常不适合空空的背，它里面一定要装东西，它就是稍微要这样下沉一点，它背起来我觉得就会非常的好看。好的，以上呢就是这次的包包精品开箱，和大家分享一下今年2022年我买了哪几个新的包包这样子，因为我不太确定我这样子就是很随性的介绍方式大家喜不喜欢这样。那如果呢就是喜欢这样子的影片呢，就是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让未来呢有机会呢我可以再跟大家分享我买了哪些新的包包。那就这样了，我们下次见，拜拜。